今儿个我又提车了，还吃到了超好吃的火锅，记录北京29岁不上班不带娃的租房生活。趁这个小孩睡觉，我赶紧的起床收拾。昨儿晚上又来跟爸爸睡了，早晨爸爸有事出门，他就自己跑我床上继续睡，完全不会打扰我。从小就明白妈妈睡懒觉是常态，得习惯。昨儿跟大哥生气了，今儿个我打算用吃来缓解我的心情，想去吃一顿从来都没有吃过又很想尝尝的涮毛肚。昨儿夜里刷手机看人家吃，就给我馋够呛，说走咱就走，绝不墨迹。打个车先把我儿子送到姥姥家。真大，真好看。虽然我没怎么带过他陪过他，但是他对我的爱和喜欢远超于我对于他的爱，一直拉着我的手，抱着我的胳膊，跟我到了地铁站，是怎么都不让我走，硬生生的体验了一把不做妈只当妈的幸福感，白白得了个超级爱我的小情人的感觉。地铁站了一路，脚丫子都要废了，也不知道大家都干啥工作的，反正都挺着急的，一个个在路上奔波。总算是有了属于我的一席之地，没出地铁口就看见我要吃的那个火锅了，我才知道居然24小时营业，早知道昨儿夜里刷到就过来了。最近北京这几天是几乎天天都下雨，下雨天吃火锅天生一对。有没有人跟我一样感觉天天吃火锅都吃不腻？但是今儿个我想换种吃法，就是能喝汤的那种，去暖暖胃。我到了，哥们儿已经在那等我了，路上我就给他发信息说我今儿要去吃巴奴缓解一下心情，让他给我点零花钱谢谢。结果人是直接过来帮我付款了，还给我点了一杯山楂的气泡水，山楂味儿也很浓郁，是酸甜口的，感觉很适中，一会儿吃火锅绝对是解腻的神器。大哥已经点好了锅底了，让我选菜，这点菜的方式是挺好玩，第一次尝试，很多都可以点半份，非常的适合我，每样的都可以尝一点。既然来找我了，就又干上活了，小料台是操作上了，还特意弄了一碗一会儿蘸毛肚吃的蒜香油碟。早听说吃川渝火锅必点的是毛肚，上来我都惊呆了，倍儿水灵，是又大又厚实。大哥点的锅底恰巧就是我想要的这个野山菌汤，放点葱花，拿勺子这么一舀，服务员小姐姐帮忙盛好。之前我妈在家还真熬过那个菌汤，包括我坐月子，这汤那汤的真是没少喝。万万是没想到这火锅的锅底的菌汤能这么好喝，超级的鲜，是贼够味儿，上来就给我整这么香。我瞧着今儿这顿火锅是能行事儿啊，里面还有熬的时候的那个鸡肉，没控制住，啥也没说，先干了2碗汤，又赶紧的给我续上了。当当当当，今日份的菜系又是把我想吃的都点了，满满当当一大桌。主要是点的时候吧，看哪个都想吃，不尝尝咱也不甘心。还有那黑豆花、猪肉滑呀啥的都卖没了呢。这是点的内蒙草原羔羊肉，必须辣锅涮上它20秒左右，这20秒咱也别浪费，直接吃我最爱的红糖糍粑。跟以前吃的都不太一样，是方形的，里面是软软糯糯，蘸着红糖的口感很丰富，好吃。这时间点卡的是刚刚好，涮的肉也好了，感觉上面的肥瘦程度是非常的恰到好处，就必须得裹满灵魂的麻酱小蘸料。吃第一口就感觉羊肉奶香味是很浓郁，一点都不膻，而且他们家的麻酱吧特别浓，一点都不水，就这么俩这么一搭配，更是锦上添花的好吃。不过以我的经验，最后还是必须得蘸一丁点的麻酱直接吃，这样的话才能吃出它肉本身的香味。迫不及待也是最期待的毛肚终于下锅了，别松筷子，就这么7上8下的15秒，直接刚刚好，配上蒜香的油碟里，这是他们专门配好的吃毛肚的小料。总听说毛肚是川渝火锅的头牌菜，今儿个总算是吃到这一口了。这个毛肚太好吃了，它是那种特别脆的口感，嘎吱嘎吱的，香晕了。果然是人家配好的，不会出错，配上这料汁一吃一个不吱声，差点是没给大哥留。我自己又来了一碗菌汤，你们的园是真心推荐，一定要来喝这个汤，真的很好喝。还点了一份安格斯牛上脑，属于是偏瘦的，这么老大片绝对的过瘾，看着都特好看。我说的是肉啊，不是说我。今日份的大拇指必须得给这个汤俺的毛肚，光冲他们俩我今儿个都没白来，配上我的山楂汁，瞬间开心，晚上他吵架生气的那点事儿全都给忘了。没办法，我就是这么没出息，在好吃的东西面前是毫无原则，尤其是这鲜美的肉片子，直接一给我，那瞬间我又爱上大哥了。这把我是直接不蘸麻酱直接吃，必须得尝尝原汁原味。它这个牛肉的肉真的是很软嫩，别提是多好嚼了，就我儿子吃都没问题，再吃点蘸麻酱的雨露均沾嘛，都得吃到。就这么大片，再加上这么大口，简直是爽歪了。刚我吃的时候，哥们儿是下了不少东西，现在就跟寻宝似的，挨个吃吧。这个黄金鱼豆腐是特意放的菌汤，看我多会过，鱼豆腐的那个垫底的葱菜叶咱也没浪费，配上菌汤味儿很好吃。鸭掌午餐肉这个都是我的最爱，这2个必须得放到辣锅，蘸上麻酱，直接一口一个，没有骨头，吃起来也很爽。午餐肉的肉香味儿也是比较浓，一块一块我吃了一小盘。这个鸭掌没吃过的真的可以试试，他们家是弄得很干净。整在筐子里的黄豆芽，这种不添加任何添加剂，天然的自然生长的东西，那我必须得拥有。别说我平时真的很少吃这个，口感是那种脆脆的，很清香香甜，特别清爽的感觉。吃了半盘吧，我就不吃了，我要打包给我妈拿回去尝尝。鲜鸭血也是火锅的必备了吧？这会儿哥们又开始在那边忙活工作了，根本就没时间理我，自己动手自食其力，像果冻似的软软的，呲溜一下就进嘴了，特别细腻。还是得吃这种鲜的，真的是好吃。哦对了，他们家的辣锅底也很够味儿，新鲜出炉的脑花1份，这会儿是更狠了，人家直接出去打电话把我一人给搁这儿了。该说不说，这么好吃的脑花全都属于我一个人了，也不用分给他一半了，完美。还让小姐姐给我下了面在菌汤里，一碗菌汤面新鲜出炉，是不是看着就很鲜亮？这个是叫巴奴拽面，我还怕吃不完呢，
呢，结果这一份全都给炫了，一口面一口汤，真的就很鲜，面条呢也很筋道。这个是他们家的龙珠鲜笋，可以生吃，我特意点的，想直接打包带回去给我妈尝尝。最后用奶皮子酪乳来收尾，我最爱上面的奶皮子了，超好吃。连吃带拿装包结账走人，不瞒你们说，今儿个是我结的账，哥们一直都没回来，合着今儿是找我蹭了顿饭。卫生间抹了点口红，准备一会儿去见一个以前的领导，也算是老板吧。以前的单位在这边附近，正好有个事儿需要聊一下。他现在不知道我拍视频，一会儿可能就不能录了，不知道他会不会刷到我。戴上耳机直接地铁，很庆幸的是有个座位，幸亏我穿了长袖，地铁里是真冷啊。直接闪现出租屋，聊了一下午，回来天都已经快黑了，一场秋雨一场寒，真是有点冷了。穿了一件长袖长裤，准备跟大哥出去看他的姥爷。100多岁的老头了，我婆婆说糊涂了，一直念叨我，所以大哥就想让我过去看看。我说行呀，那是应该的。回来我们就又去超市买了点东西，给我儿子送到了姥姥家的门口，我们俩就直接来看车了。没错，我又来买电动车了。上次我发的送大哥的那辆车，很多人都被感动了。这次呢是大哥送我，原因就是前几天我看到有个姑娘骑这个爱玛的小车，我觉得很可爱很小巧，也很喜欢。但是我平时去哪儿吧都开车，觉得没必要买。大哥说2000多也不算贵，喜欢就送我，买了不骑，放着心情也好。于是乎你们的圆儿今儿个又喜提新车，但是我没哭啊，我一直都在大笑。果然情绪价值这东西真不是用钱来能衡量的，开心就好。你们觉得今儿个我们俩这2辆车谁的更好看呢？